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露西的公仔开箱。今天要介绍的主角是延续上期的四叶，由 FNEX 制作，五等分的花架，中野二乃 Shiromoku Vajon。 在介绍完上一期的四叶白污垢后，二乃的白污垢也突如其来的到货了。紧接着的三九、五月和一花就要等到明年了，中间的空虚只能找其他姐妹来弥补了。这次的二奶为七分之一比例模型，整体高度头顶到底座约为 22.5 公分，价格约23,980日元。究竟在纯白色的白污垢下，有没有藏着什么令人惊艳的特点呢？盒子的正面延续四叶时的仙气风格，在二奶的四周加上许多若隐若现般飞舞的羽毛，并用身上的服装配色来做整体盒装的背景选择。那我们就来开箱吧。内容物如图上，包含一张两面的说明书，说明架构与四叶石一模一样。二奶底座的红色栏杆配件，一个系列标配大红色镶金边的地台，二奶的专属棉帽子，二奶手上的专属配饰。目测是由日本有名的各式绣花球组合而成的配饰，这个设计感觉真的可以拿来当吊饰哦。最后是白污垢二奶的本体。那么组装开始，第一步还是最麻烦的那一步，要把它装上去真的是好麻烦哦。哎呦呦，将红色栏杆安装到底座上，接着将棉帽子转向侧面朝下后戴到二奶的头上，将它转正，最后将绣球花配饰小心的放进二奶的右手掌心，确认不会掉之后，组装就完成喽。在主题设计上，采用了日式传统的结婚礼服 Shiromoku 来作为此次二奶的整体造型设计。头顶戴着的棉帽子边缘保留了用以判断二奶的紫色，其余部分则是将二奶的整体头部隐藏得非常扎实。话说如果今天是长发的二奶，不知道戴起棉帽子又会是什么样子呢？在将二奶的棉帽子脱去后，可以看到头上两侧绑着紫色的发带，上面还有些许层次的两朵小花和两只小蝴蝶当陪衬，让二奶的发带不会因为单一的颜色而略显单调。往下看到二奶的 Shiromoku 比照传统，同样采三层式的结构，与四叶不同之处在于，二奶的打挂相较于四叶花朵的交织配合，二奶的采用了圆形中间包裹的绣球花，正好与右手拿的绣球花配饰起到了相呼应的搭配。接着将目光移到二奶的胸前，藏得很深的怀剑和他隔壁的墨广，还有比四叶多了一层的举破，不愧是对化妆品有研究的人，需要准备的东西就是比别人多呢。在二奶手上的指甲可以看到，虽然身着 Shiromoku， 但依旧不忘在指甲上做出属于自己的风格表现，这点可谓相当的细心啊。脚上穿着与 Shiromoku 相称，由白色打底、紫色打绳的潮履。最后我以为可以在二奶的 Shiromoku 里看到不同于白色，而是更加 wild 的东西，比方像是这个，但是依旧维持的白色，老实说有一点小小的失望呢。整体上，二奶 Shiromoku 的细节有根据本人的个性和主题做出相对应的设计和变化，并不会给人一种同样都是 Shiromoku， 四叶跟二奶的差异就只有发型和颜色不一样而已。在看过了以上二奶，充满含蓄又温柔的招手之下，喜欢二奶的各位还能不接受他的邀请一起来将他娶回家吗？好的，感谢各位收看今天 FNEX 五等分的花架中野二奶 Shiromoku Vajon 的开箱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还请帮忙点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有什么想法和意见也欢迎在下方留言分享哦。我们下期影片见。